这是我今年穿越新疆遇到的最全能型的越野自驾路线，从丹霞地貌到小桥流水，从草原风光到雪山森林，这里可以和最爱的人一起露营，和最好的兄弟丛林穿越，最后悠闲着望着所有的美景，开启烧烤模式，骑着马儿驰骋在雪山下的草原，在刚下过雨的原始森林里体验捡蘑菇，把夏天的氛围感全部的拿捏。简直就是空中花园级别的宝藏路线，关注我，下期给大家详细攻略。